主料：肥肠200克，酸黄瓜100克，紫苏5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白糖5克，浓缩鸡汁2克，鸡精3克，头抽2克，姜2克，大蒜2克。料酒：胡椒粉、淀粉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，非常清洗。水槽一定要够大啊，先将它用清洗冲洗一遍，然后将肥肠打转，清除多余的肥油及脏物，反复三次，漂洗干净后沥干水，再把它放入一个大碗内，加放足量的淀粉、盐，轻轻揉搓，再冲洗干净，这样肥肠基本上已经没了异味了。再将肥肠反转回来，光滑面向外，切成3到4厘米的长段，不要切太短，因为它在烹制过程中肥肠会回缩，切得太短会影响口感。将切断后的肥肠沥干水，准备好酸黄瓜、切碎的紫苏、蒜片、姜片。这个菜要求爆炒，对火候把握及用时都要做到位，所以先要做好控制整个菜味道的调味汁。在调味碗内放入盐、白糖、鸡精、浓缩鸡汁、头抽、料酒和胡椒粉，加入适量的淀粉和冷开水，调制成一个位置，用90度的加盐水将步骤3的肥肠放入锅内吞水1分钟，迅速捞起过冷，用露筛控水备用。大火将火锅烧到5分热，改中小火下酸黄瓜，不用下油，将酸黄瓜备炒至干身，并飘出酸黄瓜特有的香味，盛起备用。大火将锅烧至7到8分热，冒烟下花生油，姜片和蒜片爆香后，再下步骤7的肥肠入锅内快速翻炒片刻40到60秒，再下步骤8的酸黄瓜炒匀后，沿锅边进入步骤5的味汁。当味汁开始糊化时，倒入碎紫苏，翻炒均匀至紫苏变软即可出锅。出锅稍加整理即成。这是加入了红甜辣椒做料头炒制的本菜，味道更加均衡，配色也好。烹饪技巧：一、步骤6中肥肠吞水时的水温不能开，水温过高让肥肠的浆膜破裂失水，使肥肠口感变韧。二、紫苏是新香食材，要最后下，免得紫苏特有的香味因过度受热丧失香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